福宝成为女明星，这个男人很重要，他不是饲养员江爷爷，也不是宋爷爷，而是一位叫做柳听勋的摄影老师。福宝的很多超赞照片都来自他的眼睛。不过摄影师通常都是躲在明星背后的人，这位柳先生更是低调内向，所以几乎没有人提到过他。 Hi Panda 治愈系熊猫故事。这位就是按下快门记录下福宝从出生到四岁的许多珍贵瞬间的摄影师柳听勋。这位老师曾是一位自由摄影师，以抓拍动物见长。因为这个特长，他在2000年的时候就被爱宝集团招聘，加入乐园的宣传组，专门负责记录公园的庆典和动物的宣传照。2016年，乐宝和爱宝加入乐园之后，柳听勋就帮他们拍照。不过，真正成为宝家的御用摄影师是从福宝的诞生开始的。福宝是第一个在韩国出生的熊猫宝宝，意义非同一般。爱宝乐园策划了一大堆商业计划，柳听勋的跟拍当然就必不可少。福宝出生前，柳听勋就做了准备，他事先考察了爱宝可能生娃的地点，发现灯光昏暗，很难拍照，但是这也没有办法，他只能将相机的感光度调高，即使因此牺牲了图片的质量，但至少能保证抓拍到福宝降临人世的那一刻。而事实上，福宝诞生的一瞬间，柳听勋根本看不清取景框里的焦点，他只能不停地按动快门，所幸最后得到了这张福宝的出生照。从这天开始，柳听勋就全职跟拍福宝，因为是爱宝乐园的摄影师，他也获得了别人无法获得的机会、站位和时间，也因此有了如此之多的福宝的精彩瞬间。因为有柳大师的跟拍，福宝小小年纪就攒了很多照片，书也出了好几本，熊猫宝宝福宝、福宝的全知视角、福宝快乐每一天和福宝我永远爱你，这些书里的照片都是柳听勋拍摄的。而除了拍摄福宝，这位摄影师还拍其他野生动物，火烈鸟、大象、长颈鹿、猩猩都是他镜头下的朋友。柳听勋说，拍动物要悄悄地接近，但是要让动物看到自己，意识到摄影师的存在，让他理解摄影师没有打扰他们，然后他在长时间的蹲守才能获得好照片。如果是这样，福宝当年肯定也认识这位爷爷，他才能面对镜头如女明星一般的放松绽放笑容。福宝回国之后，这位摄影师爷爷继续跟拍福宝的两个妹妹瑞宝和辉宝。出生的时候，因为有了福宝的经验，柳听勋对拍摄新生熊猫的抓拍更有经验，他抓拍到的这张照片获得了2023年时代杂志评选的全球100张好照片。当然，这张照片能获奖离不开这张照片里绝对的女主妈妈爱宝。爱宝被抓拍到的这一瞬间的眼神值得反复品味。跟拍乐宝、爱宝一家多年，柳听勋对他们也有了感情。不过这位摄影师非常内敛和冷静，不喜欢感性的表达情感，他只是说，每当我看到野生动物们不做作又温柔的眼神的时候，我也想像他们那样生活。Hi Panda 治愈系熊猫故事。